美国总统川普周二在国会演讲中宣布，将设立造船厂办公室，扶持美国造船业，削弱中共的海事地位，遏制中共对印太地区的威胁。川普总统在周二国会演讲中宣布，将在白宫设立造船办公室，出台税收优惠政策，支持美国的造船业发展。《华尔街日报》周二报道，川普政府为重振造船业，正在准备一道行政令，共有18项政策，包括提高造船厂工人的工资，指示马斯克的政府效率部核查海军的采购流程，对在美国港口停泊的中共船只和中国制起重机收取费用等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安琪、张小雨综合报道。